欢迎收看上届关心地方的婚礼新闻。台湾乐土文化基金会对民国94年设立真多爱的册库，也透过善心人士、人管甲慈善机构的斗三工，帮助偏乡的囡仔乐土的机会。最近在国小嘛成立爱的册库，配合着校庆举办告白活动。官府希望讲学生囡仔会当好好啊利用这个册库来增加军人囡仔的读册风气。拍开一本册，就亲像拍开一个世界。基金会为民国94年就开始推广画图，借由慈善单位甲善心人士的帮助，设立真侪爱的册库，提供予偏乡的囡仔会当有看册的机会。爱的书库吼，真重要的一个吼运作的模式吼，是共读，吼是诶大家当吼就安尼吼一个小团队吼，一起来读。最近在西丽文献国小也设立一间爱的册库，并且在校庆举办告白的活动，透过很多善心人士的帮忙，收到70箱的新册。校方表示，因为很多学生没时间到定立的图书馆看册，所以非常感谢可以在这里设立爱的册库，让不止文献国小也提供住在附近的孩子可以有机会来看册。平常孩子们可能并没有时间到镇上的图书馆去阅读，那么这边有爱的书库呢，不但是加惠了我们文献国小孩子，那我们周边的邻近的学校呢，跟我们是策略联盟的另外的学校也可以同时受惠，所以非常感谢这个爱的书库能够在这里成立。县政府相当重视学生外头这方面，也有继续在推广，为了提升婚龄婴仔看册风气，也会继续跟基金会来合作，每年将在婚龄关系里设立爱的册库，也希望老师会当选到学生来看册，让学生囡会当好好利用这个册库。现在书也这么多，我们有中心啊，在做管理，所以书哈用过了、读过了，我们就马上就转出去给需要的地方，那就换了一个新的书来给他们。阅读是打开孩子知识的一个钥匙啊，那阅读也是啊，我们常也在讲啊，就是打开一本书啊，孩子都可以看到全世界啊。那尤其阅读是对偏乡的孩子来讲啊，阅读更是重要啊。透过外头当了解这个世界，基金会表示将会继续推广并且举办爱的册库，也需要各界善心人士的帮忙，让偏乡囡仔看册的机会会当增加，并且提升看册的风气。记者蔡尚林采访报道。